好，我们接着来看考点二：审计工作底稿的格式、要素和范围。一、确定审计工作底稿，我们的格式、要素、范围要考虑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哈，这里面的考虑因素一共有七个，这考虑因素比较多啊。那偶尔呢会考多选题，我们下面一个一个过一下。首先，第一个就是被审计单位规模和复杂程度。那如果它的规模越大，越复杂的话，相对来说底稿越多。那底稿设计的时候也要充分考虑，接着是拟实施审计程序的性质。那这个性质指的什么呢？我到底用哪种兵器？那如我用的是函证，如果我用的存货键盘，那底稿的内容格式可能是不太一样的。还有第三，识别出了重大错报风险。那这个风险如果越大的话，相对来说可能做的程序越多，底稿就越多。第四，你获取审计证据的重要程度。那这种呢，选择记录不同质量的审计证据。如果我们的这个证据越重要的话，我们要底稿当中越要体现出来。如果一些不太重要的，甚至觉得没什么用的，那我们可能就不用放在底稿当中。好，接着识别出的例外事项的性质和范围。那这最典型的就是对不符事项的一个处理。不符事项到底如何处理的？我们得出什么样的结论都要考虑。第六，当从已执行审计工作或者获取审计证据的记录当中，不易确定结论或结论的基础时。那么，记录结论和结论基础的必要性，这什么意思呢？我们碰到一些比较复杂的需要判断的事项，那么对这个判断事项，我到底怎么得出的结论？我的依据是什么？我在过程当中考虑哪些因素？然后前提条件是什么？那最后为什么会得出这个结论？把这个过程全部要记录出来。好，接着第七，审计方法和使用的工具。如果我使用的是计算机辅助审计，和人工审计底稿可能是不一样的。那么这就是我们的几种考虑因素。这里面呢，注意，不论怎么样记录工作底稿，都要充分适当的反映执行的审计程序。这里面，说明一点哈，我们不同的会计事务所，它可能的底稿的模式是不太一样的。有自己制定的一整套的底稿模式。那么不管你用什么样的模式，也不管你采用什么样的这种具体的展示的方式哈。总之都要充分、适当的反映我们执行了审计程序。接着呢，这里面呢一共是七个考虑因素，七个考虑因素要是一一都记下来的话，还是有点难度的。虽然都不难，对吧？因为我们整个教材当中考虑因素太多了，所以呢，给大家给一个小小的技巧。这技巧就是我们这黄色的呢，就是我们的关键字，把这关键字提炼出来。那么提炼出来以后呢，就成了夫规众分信弊，方公列外。这样的话还是感觉很拗口，因此呢，我们把它稍微做一下转换，作为什么呢？用谐音的方法来记忆。你看，夫规把它转换成乌龟，然后众分转换成我们的中风了，好，中风了。然后信弊呢，简称性情闭塞，就是乌龟中风了，性情开始闭塞，然后放弃了工作叫放工。好，例外的呢，天天在家里画底稿。最后一句话呢，就是为了提示这个知识点，它是一个底稿的一个考虑因素哈，所以呢就谐音弄成了这么一句小口诀，也就是说我们的小乌龟啊中风了，然后性情变得越来越闭塞，然后呢放弃了工作，天天在家里干嘛呢？画底稿，天天画底稿，画得实在太累太累了哈，希望通过这样一种方式帮助大家把这块记住。这里要说一下，我发现有同学呢就问我老师，为什么你的口诀当中动不动就出现这个小乌龟啊？是不是你很偏爱小乌龟？不是的，其实这是一种谐音的记忆方法。你看这个规模，在我们做审计的时候，经常会出现规模这样的考虑因素，对吧？你这个"龟"怎么谐音呢？你把它换成"圆规"吗？圆规还不如乌龟来的形象生动，对不对？所以就经常把它换成乌龟，好，是这个意思。接着我们来看2020年就考了这么一道题，当时这道题考出来，很多同学就懵掉了。下列各项因素中，注册会计师在确定审计工作底稿的要素和范围时，通常无需考虑的事。那我们来看一下，无需考虑什么呢？审计程序的范围，这个要考虑吗？注意这个没有，因为我们刚才说了一堆，哪有这个呀？因为审计程序的范围它是啥？它是我做十个还是做20个还是做100个的问题，跟我们底稿的要素范围有关系吗？没有，因为我们底稿的要素这块呢，其实就是我到底应该设计什么样的底稿。如果我是函证的话，我可能按这样的格式来设计。而如果我是存货键盘的话，我可能就是这样来设计。它其实讲的这块跟我们做多少个有关系吗？没关系，我做10个可能也是，如果都是存货键盘用的也是这个，我做100个还是用这样一个底稿，所以审计程序的范围没关系。接着看 B，以获取审计证据的重要程度，这个有关系吗？有的，识别出的例外事项的性质，这个有，审计方法有，
那么这道题应该选的就是我们的 A。 你看，我们审计程序的范围指的一项审计程序被实施的次数，看到范围你要条件反射，它指的就是做多少次，十次、二十次，对吧？做多少个啊？十个、五十个的问题，如函证的次数。而审计工作底稿的格式要素范围主要取决于底稿所反映的内容，例如记载的事项、获取的证据、审计程序的类型等，与审计程序的范围没什么关系。你做多少个，用的不都这个模式吗？对吧？好，接着呢，我们来看第二点，审计工作底稿的要素。通常我们的底稿呢，包括下面全部或部分的要素：第一个，我们的标题；第二，审计过程的记录；第三，结论；第四，标识和说明；第五，索引号编号；第六，编制人的姓名和日期，还有符合人的姓名、日期以及其他说明的事项。这里要给大家强调一下，每张底稿都应当包括被审计单位的名称、审计项目的名称，还有资产负债表日以及底稿覆盖的会计期间，这是一个最最基本的要求。我拿到这张底稿，我要知道这个底稿审计的是谁，它是一个什么样的项目，是什么期间的，然后这个是一个最基本的要求了。接着呢，我们来看第二点，在记录审计的过程当中，应当特别注意以下几个重点方面，就是我们要注意的重点事项。这一块内容呢，考试的时候比较爱考，大家要重点关注一下。首先，第一个我们要注意的点就是具体事项或者我们项目的识别特征。那什么是识别特征呢？其实就是那个唯一性很强的那个标识，具有唯一性的标识。你看，我们教材当中定义什么呢？是被测试的项目或事项表现出的真相或者标志具有的唯一性，你就把它简化为这种唯一性的标志，这就是识别特征。那为什么要有这种识别特征呢？很简单，那这种特性可以使其他人员根据识别特征在总体当中识别出该项目或事项，并重新执行该测试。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在我们生活当中，每个人都有一个身份证，对吧？那么身份证都有啥？都有身份证号码。这个身份证号码是什么呢？是唯一的。好，通过这身份证号码，我们就能找出对应的人出来，对吗？你看，这就是啥？这就具有了唯一性，方便我们在茫茫人海当中迅速的把这个人给找出来。而我们的识别特征也是同样如此。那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教材当中列举的具体的内容和例子。这块要给大家说一下，这块还是比较容易考客观题，还会考主观题，所以对于我们教材当中举的这些例子必须要记下来。首先我们来看第一个，订购单。那么订购单它具有唯一性的这种特征是什么呢？就是订购单的日期及其编号。一般来说编号更具有唯一性的这种特征。好，第二，对于需要选取或符合既定总体一定金额以上所有项目的审计程序，那这个看上去有点复杂，这一块是实施审计程序的范围作为识别特征。什么意思呢？你看，我们银行存款日记账一定金额以上的所有会计分录，我的这个日记账记录的内容特别多，对吧？现在呢，我查100万以上的，因此100万以上的会计记录呢，这个我们全部可以把它调出来，这个100万就作为我们的一个啥呢？实施范围的一个识别特征。好，我们接着来看第三点，系统化的抽样。那么系统化的抽样呢，这一点是我们在第四章学过的哈。这块的识别特征是记录样本的来源从哪里选的，然后抽样的起点如135号、120号，还有抽样的间隔，我们间隔100个抽还是间隔1000个抽。接着是询问。那询问的话，询问的时间，我什么时间去问的，被询问人的姓名及职位。那我是1月5号去问的，我问的谁呢？问的张三，他的职位呢是仓管员。这就是我们的询问，它的识别特征。接着是观察程序。观察程序呢，以观察的对象或观察的过程、相关被观察人以及各自的责任、观察的地点和时间，则作为我们的识别特征。举个例子，如果我们的甲公司是作为我们的被审计单位，它的制度当中对它的仓库的管理有这么一个规章制度，它规定凡是进入仓库的人必须要持有出入证，必须持有出入证。好，那我们现在注册会计师呢，就选了一个时间，假如说选的1月5号早晨的8点到10点，去观察我们的这个仓库的库管员有没有按照规章制度来执行这个程序，对吧？那这就是一个观察的程序。所以那观察对象谁呢？我们的仓管员张三。然后观察的过程呢，我8点到10点去观察了他，这个过程当中他做的这个怎么样呢，对吧？这个结果我们是可以记录的。还有呢，我们在观察过程当中各自的责任是什么呢？因为我举的这个例子不涉及到责任问题，以及观察的地点和时间，我在哪观察的呢？我就是在他们仓库门口观察的。这样的话就把我们的什么呢，把观察程序的这种唯一性体现出来了。接着第六点，发票。发票呢，它是最典型的就是发票的编号。就像我说的，
我们每个人都有一个什么，都有身份证，然后身份证号码就是唯一的，所以这就具有了什么唯一性，具有唯一性的就是识别特征。好，这个核心观点就是识别特征一定要具有唯一性。我们教材当中举的这些例子呢，大家一定要熟悉，不需要死记硬背，要熟悉。在我们考试的时候，如果客观题出现了，你要能够应对；主观题出现了，你要能够判断它是否恰当。好，那我给大家再举一个比较好玩的例子哈，这是我们去年也给大家讲过的例子。我看到这么一个消息，一个美女哈，真的是女神，长得比较的美，然后非常非常有魅力。她呢发了这么一个朋友圈，什么信息呢？想让喜欢的男孩子换上这个头像。好，发了一个小男孩的头像。他这个朋友圈的信息发出去之后呢，你看一大堆的男孩子就开始换了。你看下面点赞的人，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七个、八个、九个，一大堆的人就换了。于是他跟这些人聊天的时候，你看出现的头像都是一模一样的。请问在这种情况之下，还有唯一性了吗？压根就没有唯一性，对不对？哎呀，我在想这小女孩太有魅力了。你看这都多少个给她换了。如果我要发这么一条朋友圈的话，我估计一个换的都没有哈。那你看大家都用了同样的头像，请问这个头像还具有唯一性吗？不具有了。这个能叫识别特征吗？注意，不叫识别特征，一定要牢记，我们的识别特征一定要有唯一性。我们来看例题，2011年的真题，在对营业收入进行细节测试时，注册会计师对于顺序编号的销售发票进行了检查。针对所检查的销售发票，注册会计师识别的记录的识别特征通常是什么？注意啊，这是个销售发票。销售发票咱们刚才的第六个例子，对不对？马上可以秒杀。编号吗？开具人是吗？开具人肯定不是。为什么？有可能我1月5号这一天我都开了100张发票，那么这100张发票都是开票人张三，对吧？所以这个不具有唯一性。那么发票的金额呢？这也不具有唯一性。如果我1月5号一天我可能开了10笔都是100万，这100万具有唯一性吗？不具有，对吧？然后销售发票的付款人，有可能我开出去以后有十家都是一个付款人，对吧？所以它不具有唯一性，而编号是唯一的，就像身份证号码一样。因此这道题应该选的是 B。接着我们再来看第二题，是简答题。 ABC 会计事务所的 A 注册会计师负责审计多家被审计单位16年度的财务报表，与审计工作底稿相关的部分事项如下。 A 注册会计师对丙公司发运单实施细节测试时，在我们的工作底稿记录了发运单载明的发货日期和购货方作为我们的识别特征，那这个对吗？注意啊，这是发运单，发运单应该是啥？而日期你可以其中一，还有什么？还应该是编码呀，不能是购货方啊。有可能我这一天这个购货方他从我这采购了100笔呢，你这具有唯一性吗？不具有唯一性啊，对不对？所以注意，不恰当，所述的识别特征不具有唯一性，应将发货单的编号作为识别特征。一定记住，我们的识别特征它的关键点就是一定要有唯一性，能够把它和别人区分开来。好，我们刚才讲完了第一个要注意的重点事项，就是识别特征。接着我们来看第二个事项，那重大事项及相关的重大职业判断，这块要需要记一下，因为第一考客观题，第二考主观题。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一，注册会计师应当及时记录与管理层、治理层还有其他人员对重大事项的讨论，包括所讨论重大事项的性质以及讨论的时间、地点和参加的人员。那重大事项呢是什么呢？这里注意，重大事项第一，引起特别风险的事项，重大事项相对来说都是非常重要的，然后要么就是风险大，要么就是总金额特别大。你看这是引起了特别风险，那就是风险大。第二，实施审计程序的结果表明财务信息可能存在重大错报，或需要修正以前对重大错报风险评估和应对措施。我现在发现了重大错报，对吧？这当然也作为重大事项了。第三，导致注册会计师难以实施必要审计程序的情形，我没办法实施审计程序，那说明什么？说明我很可能受到了限制呀，这也是重大事项。还有导致出具非标准审计报告的事项，那么我既然不能再出具干干净净的审计报告了，这时候什么？肯定是比较重大的事项，要么性质上有问题，要么是金额上超过了我们报表整体的重要性水平，对吧？这样的事项我们肯定要关注。好，那接着我们来看第二点，编制重大事项的概要。那我们要对重大事项要简单的要做一个说明，好，就像一个什么呢？就像一个提纲一样的，简单的做一个说明。那具体包括审计过程中识别的重大事项及如何得到解决，或对其他知识性审计工作底稿的一个交叉索引，要让我们后面其他的人，如我们的项目符合人员，或者说做职业检查的相关人员，拿到这张工作底稿的时候能够一眼能够看明白，
你现在那针对它的一个商誉的减值，然后如何做的啊？大致什么过程？接着你的商誉减值，你的这个底稿的编码，假如说是 IS5-1，那么你都在这里把它写出来。这样的话，这就形成一个比较清晰的重大事项概要，方便我们做符合的人员也好，做检查的人员也好，他能够清晰的看到，还有方便查找。那接着我们来看我们的作用，为什么要这么来记录呢？在我们审计工作底稿中，对重大职业判断进行记录，能够解释注册会计师得出结论，并提高职业判断的质量。那这块就是我们要在我们的工作底稿清晰的把我们怎么判断的，我们的依据是什么，我们的过程是什么，全部记录出来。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在最开始讲到我们审计工作底稿编制要求的时候，就说了我们必须要记录，第一个什么，我们做了什么程序，第二呢，我们取得了什么样的证据，第三呢，我们得出了什么样的结论，对吧？那这个重大事项又是我们在审计过程中要高度关注的事项，所以这样的事项你一定要把它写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的。好，那对我们第二点，这里面说到了重大职业判断，那重大职业判断又指什么呢？我们的准则做出了明确的界定，我们来看一下。如果审计准则要求注册会计师应当考虑某些信息或因素，并且这种考虑因素在特定的业务情况下是重要的，那么注册会计师要得出结论的理由，这就是重大的职业判断。好，这里面就强调了我们的准则规定是应当考虑的，凡是应当考虑的，我们在学习的时候就要特别的注意，往往就是什么，就是规定动作你必须要做，如果不做，后期出了问题你是要承担责任的，你是要被拍板子的。好，第二，记录注册会计师对某些方面主观判断的合理性。我们做出了一些主观判断，我觉得你这块有问题，我为什么能得出这样的结论，要把这块记录出来。如最典型的就是某些重大会计估计的合理性，这个会计估计为什么他估计的是合理的，我的理由是什么，我怎么样推导的，我最后如何得出这个结论的。你看，这就是我们要记录这样得出结论的一个基础。第三，如果注册会计师针对审计过程中识别出的导致其对某些文件记录的真实性产生怀疑的情况实施了进一步的调查，那么要记录注册会计师对这些文件记录真实性得出结论的基础。简单的说，就是我在审计过程中我发现一些文件觉得不大对劲儿，对吧？那我这时候呢就实施了进一步的审计程序，把这个文件仔仔细的又查验了一遍，那我在工作底稿当中就要把这个过程记录下来，记录下来。如适当利用专家的工作或实施函证的程序，我怎么做的这个工作，我第一步做了什么，第二步做了什么，第三步做了什么，我如何验证的，把这个过程记录下来。好，这就是关于我们重大的职业判断这一块做了一下说明。那这里注意，我们在审计工作底稿记录的时候，一定不能光有结论，一定要有依据，要有相应的理由，要有它的过程，要让我们其他人在后期看我们工作底稿的时候能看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我们的审计程序、审计证据、审计结论都要体现出来。接着我们来看第三个要重点关注的事项，针对重大事项如何处理不一致的情况。如果有一些重大事项他们出现了不一致、前后矛盾，那么这时候怎么办呢？我们如果识别出了针对某重大事项的最终结论如果不一致，注册会计师应当记录如何处理不一致的情况。注意啊，如果出现了分歧，那么一定要把这分歧解决完了以后才能出具审计报告，这是我们后面讲到我们的质量管理的时候都会再三强调的，考试的时候也会考。那么我们在做审计工作的过程中出现了对一些重大事项得出的结论如果不一致的话，你必须要写清楚你最后怎么解决这不一致的，不能不一致都没有解决你就出报告了。好，接着我们来看注意事项，对如何解决这些不一致的记录要求，并不意味着注册会计师需要保留不正确或者被取代的审计工作底稿。你看，这又再次说明，那这种不正确的或者被取代的这种工作底稿是不需要保留的。这个被取代指的是什么？具有可替代性，能够完全把它替换掉。而我们修改的信息一定要保留，但是错误的信息是无需保留的。那这种可替代的信息我们是无需保留的。然后修改的信息它是具有不可替代性的，它是唯一的，所以它应该保留，不要弄错了。好，我们刚才呢给大家介绍了一下我们在记录审计工作底稿要重点关注的几个方面，下面呢我们来做道例题练习一下。2012年的真题， A 注册会计师负责审计一家公司一年度的财务报表与工作底稿相关的情况摘录如下。那这里说明一下，我们的审计工作底稿以前年份的时候是偶尔会考简答题的，这些年考简答题的比较少了，
主要是会在我们的这个主观题，也就是综合题当中作为一小问来出现。我们来看第三项， A 注册会计师在审计过程中无法就关联方关系及交易获取充分适当的审计证据，并因此出具了保留意见的审计报告， A 注册会计师将该事项作为重大事项记录在审计工作底稿中。那我们来看是否恰当。你看，无法取得充分适当的审计证据，看到无法怎么怎么样，马上条件反射就是受限了，对吧？但是受限的范围并不是特别大，因此出具的是保留意见，那么这就不是一个干净的审计报告，对吧？这是保留意见。好，他把这个事项作为一个重大事项记录在工作底稿当中，可以吗？完全没问题，这的确是一个重大事项，因为你看都影响我们审计意见类型了，对吧？这还不是重大事项吗？因此这块是恰当的，这就要求你要清楚什么是重大事项，应不应该记录在我们工作底稿当中。好，我们接着来看一道例题， ABC 会计事务所的 A 注册会计师负责审计甲公司15年度的财务报表，与审计工作底稿相关的部分事项如下。第二项， A 注册会计师在审计过程中修订了计划阶段制定的财务报表整体的重要性，并在原审计工作底稿中添加了新的重要性金额作为修订记录。这里注意，你看他呢修订计划阶段制定的重要性可以吗？完全没问题。但是呢他仅仅在原工作底稿添加了一个新的重要性金额作为修订记录合适吗？注意，你修订了可以，假如说你原来定的是500万，现在把它改成400万，那你为什么把它改了呀？你不能光在旁边加一个400万就完了，对不对？你要写出你修订的理由呀。所以这块不全，那么不恰当。注册会计师应当在审计工作底稿记录修改重要性的理由，这典型的考的就是全不全的问题。那我在讲主观题的时候就给大家总结了八句话，这八句话你要多念叨。你看对不对，全不全，是否检查，关键单，对不对指的啥，你的程序做的对不对，符不符合我们准则的要求。好，你这一项事项你执行的对不对，和我们的准则要求是否相符，这是对不对。全不全呢，你做的是不是全，你看我们要求做修改，还有这种修改的理由要记录，对吧？那理由漏了就不全。好，是否检查关键单，是指的我们在做一些审计程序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打折打到七寸，要检查到一些关键性的单据上，不能检查一些周边啊。好，这是我们要注意的。接着呢我们来看第四项，我们的签名和日期。那么签名和日期呢，首先我们在记录的时候要记录已实施程序性质和范围，那么程序的性质时间范围的时候一定要记录相关签名和日期。为什么要记录我们的签名和日期？因为很简单，我们要明确责任。我们的这个底稿对内是什么？对内是我们报告的基础，对吧？对外呢？对外是证据，万一以后打起官司来，那么这个事项到底是谁工作没做到位，对吧？我们要划分责任的，所以要有签名和日期。那么记录内容有什么呢？有以下几点，有四点哈。第一，测试的具体项目和事项的识别特征，要把这个特征列出来。第二，具体的这种执行的人员还有完成该审计工作的日期，人员和日期要有。第三，我们的符合人员还有符合的日期和范围，谁符合的要清晰。第四，在需要项目质量符合的情况下，还需要注明项目管理符合人员和符合的日期，那么这个符合的人员符合的日期都要有，看到了吗？好，这就是我们要记录的四项内容。这里要注意一下啊，这两个符合是不一样的，一个是审计工作的符合人员和符合的日期，一个是项目质量符合。这什么意思呢？给大家解释一下，因为这是我们后面18章还有21章可能涉及到内容，但是现在这里体现出来就给大家解释一下。我们一般来说我们是三级符合，首先我们做完一项审计工作是我们项目组内部符合。假如说我们现在做了一个工作，我们对这个应收账款的相关的控制做了一下测试，那么我们谁来测的呢？如果是李小白来测的，好，李小白就是我们的执行人员，他要在这个执行的这一栏填上他的名字还有他的日期，1月5号。那谁符合呢？假如说王大庆符合的，那么王大庆要写在我们符合人这块，王大庆和我们李小白属于一个项目组的成员啊，他们要一个是执行，一个是符合人。王大庆什么时间符合的？1月6号符合的。好，这是我们项目组内部的符合。那接着第四点讲的这种项目质量符合的情况下，这指的是项目组外部的符合，也就是会计事务所的二级符合，不是我们项目组内部的，而是我们事务所专门有这样的符合的部门，由他们来对我们的工作底稿做一个符合。那么这个呢，他就会在别的地方签署符合的意见，往往是在我们底稿的最前面会有一页专门写符合意见。
你的哪些工作底稿有什么问题，他列出一二三四五，这个问题请你去补充证据，或者请你来做解释。这就是我们的什么呢？项目质量符合，也就是独立的二级符合。好，这样的话我们也要注明我们的这种项目管理符合人员还有符合的日期。接着我们来看记录的要求。那记录要求呢，分为一般情况和特殊情况。一般情况是需要在每一章的工作底稿注明执行审计工作的人员、符合人员还有完成工作的日期以及符合的日期，每一章都要体现出来。好，我们接着来看特殊情况。特殊情况指什么呢？如果若干页的底稿记录同一性质的具体审计程序或事项，并且编制在同一个索引号中，可以仅在底稿的第一页记录审计工作执行人员和符合人员并注明日期。那么这个在什么上面体现的最明显呢？在哪项审计程序中体现最明显？就是存货兼盘，这个是最明显的。因为什么？我们存货兼盘不可能就盘一两个存货，我们往往一盘就盘几千个，盘的比较多，那么就会出现这种情况。举个例子，我们的李小白呢是12月28号去的被审计单位做兼盘，一共兼盘了多少个呢？假如说兼盘了3000个存货，打印了多少页呢？打印了50页，每页60个。好，那你看整整50页啊，都是什么？都是同一个事项呀。都是什么时间做的？都是12月28号做的。都是谁做的？都是李小白做的。在这种情况之下，你看他的索引号假如说都是 A15-2， 都是这么一个索引号，这50页全部是同一个索引号，都是我们同时做的，而且都是我们谁呢？李小白做的。谁符合呢？王大庆符合的。你看他们都是一模一样的，对吧？在这种情况之下，我们就可以在第一页记录执行审计工作的执行人员还有符合人员，并且标上日期。他说的就是这种情况。好，那我们下面呢来看例题，通过题目呢再来强化一下16年的真题。 ABC 会计事务所 A 注册会计师负责审计甲公司15年度的财务报表，与工作底稿相关的部分事项如下。审计工作底稿包含的一份重大合同复印件共10页，一共有10页。 A 注册会计师要求审计工作人员的执行人和符合人分别在复印件的首页签署姓名和日期，这个恰当吗？你看它这个复印件10页，它完全是一个事项，对吧？这种一个事项的话，我们就在首页签署姓名和日期，可以吗？完全没问题。这种事项往往也就是一个索引号。好，所以这块是恰当的，是没问题的。好，我们接着来看第三方面，记录其他方面的说明。首先是关于结论的说明，注册会计师需要根据所实施的审计程序，还有获取的审计证据得出结论，并以此作为财务报表发表审计建议的基础。这点我们在前面就给大家说过，我们底稿一定要记录什么，我们实施了什么程序，对吧？接着呢，我们得到了什么样的证据。第三呢，我们得出了什么样的结论，所以这个结论一定要体现出来。那么我们在记录审计结论时要注意什么呢？在审计工作底稿中记录的审计程序和审计证据是否足以支持所得出的审计结论。那我们的审计结论就是论点，对吧？那你的论据是否充分，那论证是否完善，我们这一点一定要关注。你不能弄上一大堆的证据和你的这个结论根本就分马牛不相及，这是不合适的哈。好，这就是我们的结论。接着我们来看第二点，我们审计的标识及其说明。我们工作底稿中可使用各种各样的审计标识，但应说明其含义并保持前后一致。这个呢跟我们会计事务所它内部的这种底稿的制定有关系，不同的事务所它使用标识是不一样的，你只要把这个标识的含义说清楚，然后能够保持前后一致就 OK 了。接着第三，我们索引号及其编号。这里通常审计工作底稿需要注明索引号及顺序的编号，相关工作底稿需要保持清晰的勾稽关系。因为有的时候呢，我们的这个工作底稿会互相引用。举个例子，我在做固定资产审计的时候，这里面就会涉及到什么呢？就会涉及到我们一个折旧的计算，对吧？我们的这个折旧的金额是多少，那我们折旧的底稿可能就在后面，那我把这个底稿呢信息呢就可以塞到后面。如我的固定资产整体的一张表格假如说是 A9-1， 而我的这个折旧的测算表可能是 A9-4 或者 A9-5， 对吧？那你就要在我们的 A9-1 当中对折旧这块呢，你就可以把这个 A9-4 给索引过来。好，这是一块。那还有一点呢是什么呢？是如果我们的借款和财务费用他们之间有啥有勾稽关系。你看我们的在这个借款呢，这属于我们的资产负债表的项目，对吧？而财务费用呢属于我们利润表的项目。那你在做利润表的项目的时候，财务费用的时候，你会得出它相应的一个金额，然后相应的过程。那我在借款当中呢，你会对借款的相应做一些程序，那这两个呢你就可以互相索引。好，这就指的是我们对这种索引和编号呢要保持清晰的勾稽关系。
接着呢，我们来看我们的咬文嚼字入木三分。第一，为什么识别特征要具有唯一性？因为识别特征就是要把我们 A 和 B 区分的一个什么呢？关键性的特征，因此就一定要具有什么唯一性。如果没有唯一性的话，我们就区分不出来呀。第二，为什么重大的判断和事项一定要记录？因为重大的判断和事项往往会直接影响我们审计意见的类型，会影响我们的审计的结论，对吧？所以这种事情也需要记录。第三，为什么针对重大事项不一致的处理情况也需要记录？你看，这是一个重大的事项，也就是一个关键性的事项，这种事项如果出现了分歧，你必须要说明你的分歧如何解决的。而且我们在质量管理那章也会再三强调，分歧没有得到解决之前是不能出审计报告的。那这样的一个政策，这样的一个相关的规定，也是为了保证我们审计报告的质量，而保证我们的审计这块呢风险不能超标。好，接着我们这个知识点呢就给大家全部学完了，因为我们本章知识点不多，就三个知识点，我们现在已经学完了两个了，我们的完成进度是 66.67。 好，我们接着来看考点三，审计工作底稿的归档。首先我们来看审计工作底稿归档工作的性质。什么是性质呢？我们准则明确规定，将审计工作底稿归整为最终的审计档案，是一项事务性的工作。什么是事务性的工作？简单的说就是打杂的事项。那个小白能做吗？能做。实习生能做吗？能做。有什么技术含量吗？没有，就是打杂的事项，如复印资料了，或者把那些资料做一下整理了，做一下索引了啊，该签字的补签字呀等等，这种谁都能做。所以注意，这种就是打杂的工作，那它不涉及实施新的审计程序或得出新的结论。这明确强调了一定不涉及到新的程序或新的结论。为什么？因为我们新程序和新结论这绝对不是打杂的事项，不是谁都能做的，它是有一定的技术含量的。注意啊，那我们接着来看注意事项。不涉及实施新的审计程序或得出新的结论，但并不意味着不可以归档新的证据。好，这里核心就是非新程序新结论。好，接着呢我们来看变动说明。如果在归档期间对于审计工作底稿做出的变动属于事务性的，那我们可以做出相应的变动，包括什么呢？这其实它的意思就是我们有哪些工作它属于这种打杂的工作，有哪些变动属于打杂的变动，我们来看一下哈。第一，删除或废弃被取代的审计工作底稿。注意啊，只是被取代的，如果是关键性的审计证据能不能删除能不能废弃？不能，它一定是被取代的，它没什么用了。好，它具有可替代性吗？具有。而我们在前面讲，我们对修改的资料一定要保存，要保留它的痕迹，那块是不可替代的，对吧？这块是可以替代的，所以注意它们的区别。那么这种被替代的，我们就可以把它删除或废弃掉。第二，对审计工作底稿进行分类、整理和交叉。所以，我们把它归归类，把它整理一下，对吧？因为我前面给大家看过那个图片，那底稿一弄就是一大堆呀，文件资料。我们把它分类整理一下，我们的存货的和存货放在一起，固定资产和固定资产放一起，应收账款放一起，而且做好相应的交叉索引。如果有一些这种底稿之间是有交叉索引的，如我们的存货底稿当中引用了另外一张底稿，那我们把这个交叉索引做好。第三，对审计档案归整工作的完成核对表签字认可。完成核对了，那我们要做一个签字。第四，记录在审计报告日前获取的与审计项目组相关成员进行讨论并达成一致意见的审计证据。这里要注意啊，由于我们现在是归档了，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我们审计报告已经出了。举个例子，假如说我是在3月1号出的审计报告，然后我在3月20号来归档，那我在3月20号这天归档的时候呢，我把什么呢？我在报告日前获取的，假如说是2月25号获取的，然后呢这个获取这个审计证据的时候，我们项目组成员都是知道的，我们还进行过讨论，并且呢大家达成了一致意见，我在2月25号的时候拿到了一个证据啊，假如说我拿到了一个关于政府补助的相关的资料，然后对此呢做一些讨论，当时我们项目组的人都得出了一致的一个结论。好，对这样的一个证据呢，我们可以把它放进去。注意它强调一定是在报告日前获取的，现在我只是把这份资料放入我们的底稿当中啊，把它怎么样放进去，成为一个比较详实的一个记录，对吧？这种呢不涉及什么，不涉及新的程序和新的结论。为什么？因为我这是我们报告日前获取的，这是一个关键点，要注意啊。好，那么这几项呢就属于我们打杂性的工作。
接着呢，给大家来做一个精准的区分哈。那我们的事务型变动是什么呢？是删除、废弃、被取代的审计工作底稿，强调一定是被取代的。如果是那种不可替代的，这种工作底稿是不能随便删除和废弃的。第二，对我们审计工作底稿进行分类、整理和交叉索引。好，第三，对我们工作底稿完成核对表签字认可，已经完成了，只是签个字而已。第四，记录在报告日前获取的，与项目组成员进行讨论并达成一致意见的，一定强调是日前获取的，并不是日后。那么日后的话，它会涉及到新的程序、新的结论了。所以这种呢叫什么？叫事务性变动。注意啊，事务性变动只有这四种情况。那么这四种情况大家必须要记下来，考试的时候很容易考。那接着我们要对比非事务性变动。什么是非事务性变动呢？很简单，实施了这种新的或者追加的审计程序，有新程序导致得出了新结论，新程序生结论，这种就是非事务性的，也就是关键性的审计工作。而我们的事务性变动就属于什么？打杂性的工作，这是他们俩的一个区别。那接着呢，我们准则明确规定，将审计工作底稿归种为最终的档案为事务性的工作，因为只是做一个规整嘛，不涉及到执行新的程序，也不涉及到得出新的结论，所以这是典型的一个打杂的工作。接着我们来看例题，这一块内容非常非常的重要，既考主观题又考客观题。下列各项中不属于在审计底稿归档期间的事务性变动是？注意啊，他问的是事务性变动。由于他说不属于，那就意味着新程序新结论，对吧？我们来看哪个会涉及到新的程序，哪个会涉及到新的结论。 A 删除被取代的审计工作底稿，注意关键词是被取代，这种被取代的删除了，是不是打杂的工作？是的。好， B 将在审计报告日后获取的管理层声明书面声明放入工作底稿，注意这强调是日后获取的。那我们刚才说到的第四项是什么？是日前获取，和项目组成员进行讨论并达成一致的审计证据，我们以前已经拿上了，而只不过我们当时没放我们底稿当中，对吧？那现在把它放进去了，而这个呢是日后获取的管理层书面声明，这属于打杂的吗？注意这不属于，这不属于。而且我们的准则明确规定，我们必须在出具审计报告之前拿到管理层的书面声明，不能在出报告以后拿到，这是做的工作做的不够规范的，不符合准则要求的，所以注意这个不属于啊，因为很可能会涉及到新的结论出来了。好，接着我们看 C， 对审计工作底稿进行分类和整理，这是典型的事务性工作，对吧？打杂的。 D 将在审计报告日前获取的与项目组相关成员进行讨论并达成一致的审计证据放入工作底稿，你看这强调日前获取的，我们在出报告之前已经拿到了，然后我们也跟项目组成员讨论一致了，这种证据呢我们当时没有放到我们的工作底稿当中，我现在放进去了，好，这个是没问题的。因此这道题应该选的就是我们的 B， 我们的书面声明应当在审计报告日前获取，如果在归档期间对工作底稿做出变动，那么我们要包括这四项内容，这块 B 呢是不属于我们的什么？不属于我们打杂性的工作，这个 B 的选项说明我们的审计工作压根就没有做到位，不符合准则的要求，准则明确规定必须在报告日前拿到书面声明，只有拿到了书面声明才能出具报告，而你现在呢在日后拿到了，这一块是不会犯的。好，我们接着来看第二道例题，17年的真题， ABC 会计事务所的 A 注册会计师负责审计多家被审议单位16年度的财务报表，与审计工作底稿相关的部分事项如下。第二项， A 注册会计师在出具乙公司16年度审计报告日的次日，注意啊，这是次日，收到了一份应收账款寻征函的回函，哎，报告已经出了，那报告日的次日收到，假如说3月5号出的报告，它是3月6号到的，然后呢确认金额无误后将其归入了审计工作底稿未删除记录替代程序的原工作底稿，那么这个做法恰当吗？我们来一点点看一下，3月5号出的报告，然后3月6号呢收到了回函，这种情况是非常常见的，为什么呢？因为应收账款寻征函的回函有的时候回函率是比较低的，可能我们在函证发出两个月他都没给我们回函，我们忘穿了秋水，这个回函都没有回来，这时候怎么办？我们就要实施替代的审计程序，对吧？如果我已经按规定实施了替代的审计程序，然后获取了充分适当的审计证据，我就可以出具审计报告，所以他这种已经获取了充分适当的审计证据出报告是没问题的。结果我在3月5号的时候把这个报告出了，诶，3月6号的时候这份原来让我们忘穿秋水的寻征函又回来了，那回来了怎么处理呢？我能把我原来的这个替代程序的这个底稿删了吗？扔了吗？不能。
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这两个证据，他们俩是不同的证据，他们指向了同一个认定。举个例子，如果我们都指向的是应收账款，我们的存在认定，对吧？那么函证是一种程序，然后呢，我们的替代，如替代我们经常做的就是检查程序，那我们的检查是一种程序，函证是一种程序，他们的金额都是一致的，因为你看确认金额无误，对吧？那说明我们原来的检查这个替代程序做的是没问题的，这样我们的证据更加的充分，更加的可靠了，所以他这个做法是 OK 的，是恰当的。嗯，那我们来看答案，恰当。你看，报告日前实施了替代程序，说明程序该做的已经做了，对吧？实施，然后函证回函的金额无误，那说明我们证据已经获取。由于该回函不涉及实施新的审计证据，新的审计程序或获取新的审计证据，替代程序工作底稿并未作废，不以回函替代该工作底稿是符合规定的。那这是我们这道题。但是呢，在这里要给大家强调一下，你看，我们一个是函证的程序，一个是检查的程序，检查是替代的审计程序，对吧？这两个是不同的程序，然后我们指向了同一个认定，因此函证的那个程序的工作底稿和我们这个检查的工作底稿，他们是两类性质的工作底稿，他俩是不能互相替代的，是不能互相替代的，所以绝对不能删除。而我们在前面讲这个一错一混的时候，就强调删除或废弃被取代的审计工作底稿，如果是被取代的，那么就可以删除，注意他们的一个细微的区别啊。接着我们来看16年的同类例题， ABC 会计事务所 A 注册会计师负责审计甲公司15年度的财务报表，与审计工作底稿相关的部分事项如下。第六项，注册会计师在归档期间，又是归档，发现了应收账款回函汇总表填列不完整，然后根据实际的回函情况进行了补充，这个是事务性的工作还是非事务性的，是打杂的还是新的程序新的结论呢？我们来判断一下，因为这道题是有一定的实务性的，很多同学没做过实务的话会有点晕。我们在做函证的时候，往往就一个什么呢，往往最后下面就有一个结论，有一个表格，要对我们回函的情况做一个汇总。举个例子，我们一共发出去50份的寻证函，然后我们收回来多少呢？收回来30份。好，那么30份当中有多少差异呢？假如说有8份差异，那30份回函的金额，我们发出去50份，总金额假如说是1000万，然后我们收到回函呢，收到是600万，然后8份有差异，差异是多少呢？差异的金额是25万，这就是我们的一个回函汇总表，也就是对我们函证收回的一个情况要做一个汇总性的说明。结果我们在归档期间发现什么呢？发现这个回函的汇总表填列是不完整的，我就根据实际回函的情况做了补充。说明什么？说明你看，我原来写的是30份回函，金额是600万，现在我却发现它填的不全，有所遗漏。好，那这样的话，可能我原来是600万，现在要变成700万或者750万了，对吧？那么在这种情况下要注意，它有可能会导致我们得出新的结论呢。原来如果我们的回函金额只有600万，我觉得它这一块的证据是不够充分适当的，可能我对它发表的是保留意见的。而现在呢，我把这个补充了，假如说我补充到700万去了，我就觉得它的证据已经完全够了，那么就不该发表保留意见，对不对？因此它很可能会得出新的结论，由于它很可能会得出新的结论，这种属于打杂性的工作嘛，所以不属于，因此注意不恰当。那补充函证回函汇总表导致形成新的审计结论。好，你看我原来是600万，现在呢是700万，600万是不合格的，700万就是合格的，对吧？所以会导致得出新的结论，那不属于归档期间的事务性工作，这压根不是打杂的工作。注意，我们明确规定审计工作底稿的归档属于事务性的工作，不涉及实施新的审计程序或得出新的结论。好，那有同学就说，那我在归档期间发现了这个事儿怎么办啊？那发现这个事儿，你这个审可能会影响你的审计件类型呢，这种事儿绝对不能把它当作一个打杂的事项来对待，可能要和项目经理汇报，可能要对我们的审计件要重新出具，这要注意。所以你补充的内容应当是审计报告日前获取的，与我们审计项目组相关成员进行讨论并取得一致审计意见的这种审计证据。如果你要做补充可以，但必须规定是我们在报告日前就获取了，而且和项目组相关人要进行讨论并取得一致的，那才是可以的。你看，你现在原来是600万，现在变成了700万，会导致出现新的审计结论的。
这种绝对不能作为一个打杂的工作，而是要作为什么？如果真的有这种事项，你要汇报给项目经理，由项目经理要处理，有可能要对我们审计件要重新修改的，这要注意啊。